惊人场景，看到大坝破洞溃堤，洪水瞬间翻腾涌出。乌克兰南部新卡霍夫卡大坝遭到毁灭式炸毁，已经被战火蹂躏的地区又遭遇洪水来袭。居民害怕到失声痛哭。大坝所在的赫尔松从去年五月就被俄军占领，当时俄军背后蓝色字样建筑随着爆炸面目全非，没入水中。由于水库为欧洲最大核电厂扎波罗热核电站供应冷却水，被称为车诺比事件后最严重核灾危机。爆炸还导致100多公吨的机油流入第聂伯河，引爆生态大浩劫，大水灌进下游民宅区，40000人面临灭顶，10000人大撤离。俄罗斯国营电视台主播报道，这是乌克兰自导自演，但乌克兰反咬，俄罗斯早计划借由炸毁水库毁灭乌南，夺取领土，还声称俄罗斯为了成功偷袭，未事先通知驻守俄军，导致水库下游的俄罗斯兵团惨遭灭顶，一个都没逃过。俄乌各说各话，美国跳出来。We've seen the reports that Russia was responsible for the explosion at the dam.But we cannot say conclusively what happened at this point. 去年9月，波罗的海输送欧洲最大天然气管线海上大爆炸，华盛顿邮报踢爆，主谋不但就是乌克兰，且美国事前就掌握情报。如此兵凶战危之际，中俄联合军演传出8架军机一度闯入日韩防空识别区，逼得日韩军机升空应对，一度爆出开战氛围。记者综合报道。